我是阿拉丁啊，我媳妇啊已经跟随而来，又来到俺家的新房子了。今天来哈，主要是什么情况呢？一是观赏时间没来看看了，就你说的，必须得来对症下子。第二呢，买了一台冰箱，还有一台洗衣机，然后呢，今天过来安装下子。冰箱先到了，洗衣机稍后再到。然后我媳妇他们也一块来哈，欢迎冰箱还有洗衣机，行吧，媳妇？嗯。行，然后继续看再说吧。那个什么，从冰箱来了吗，媳妇？来了，到大门口了。哦，洗衣机还得等会儿再来呢。我回家开门去了。不是，咱从下边迎接下子没有？对啊。是吧？简简单单。啊？那个上这边转了哈，等送冰箱了，送冰箱还没来。洗衣机过一会儿才到。然后俺家的哈这个家具还没开始买，因为各种原因吧，只上了冰箱，还有洗衣机。下一步哈得主攻家具了。回头得上现场给大家去看看家具手表。这个事哈得马上提上日程了，因为哈，明年哈有可能就会搬家。这不是我们家的吗？冰箱是吹的大。需要帮忙吧？不用不用。就前边那个，再往前。谢谢啊。不用客气。关键是这个空还。那空不知道能放开吗？下一步就马上拆箱了是吧？哎。烂。这么大吗？这直接拔进去了吧？嘿，怎么样？你说这个冰箱？拿手你戳着啊！好嘞。底下没有泡泡吗？没有。没有了。来时候凉了吧？当时凉了90，还不长。哎，要不用别差多。这个情况这没有。这什么？凉的。这活你就是怪厉害。就是个零。扇着空。你主要是两边儿都扇着空，都正好散热。哦，是啊，我放门高一点的话，来打开门你看看。先开看什么样子？哎呦，这边看，上面是两开门。我天哪，这空间可是够大的。这会够放的吧？你说吃什么吧，放里边。下面了。这是什么？这两个小孩很稀奇啊。那个是调节温度。签字。这个。再打开看看。行吧？你说这空间行吧？上边是这么大的，下边是这么大的。冷冻的稍微小那么一丁点儿。这个小冰箱哈，新的，看起来哈就是说穿这个感觉。这里是放食物的。放食物，放冷冻。这空间放肉也行，够使的。很深。下边这个呢，还可以。这个可以放比。两边都是一样大的。滚上。行，好，先关好我冰箱啊，冰箱到此安装完毕。就这样的造型，看不开始那味儿。行，我说当时也没改内刀，就这样吧，简简单单。然后这边是冰箱，放冰箱的地方。这边呢就是餐厅吃饭的地方。你觉得俺这种设计合理吧？就是这里露，一进门的时候露着这么一块儿。你打算怎么弄？然后我打算在这地方摆一盆稍微高一点的绿植。能稍微挡一下，还能给家里增添点绿色的那个洗衣。那不太好了吗？给增加点生机，生机勃勃。俺媳妇说这地方想再做一个摊面柜，你觉得能做不？
小朋友们说能多，他们有说多了之后这个空间哈变小了。主要是上面吊完钉了。啊，主要上面吊完钉了。不能做到顶，那不行，再买个那种架子、饭柜儿。看看朋友们怎么说吧，有合适给俺推荐推荐啊，这地方怎么弄？当时啊装修的时候俺也没决定做，现在又想做这个台面柜儿，你说做还是不做？下一步洗衣机哈，就放这个位置哈。好多人哈说俺家哈这个装修哈确实有点慢了，说实话，装修是装修好了，现在呢，进个大件冰箱，再进个大件呢是洗衣机，然后呢其他的大件还没买，主要集中在这个家具哈，因为家具吧，刚才我说了有很多的原因啊没老去，我们一块儿得逛家具商场呀，选家具啊，然后再把它运来，不过也快是吧？最主要是俺俩也得一块儿去看家具是吧？不用急哈，朋友们，媳妇儿。看看有什么需要咱置办的。家里东西都得需要。对。窗帘、装饰挂。这地方做个背景花，下边是沙发，这两个鞋柜后来得抬出去。这边就是阳台，这地方也就是做上窗帘也是，是吧？这地方做窗帘都是吧？这地方做窗帘。这阳台这边做窗帘是吧？然后客厅这个地方其实也得做，因为窗帘盒都给你弄好了。这些地方做上窗帘，咱平时可以不拉，但得有，是吧？快住的时候再买电视机。空调还没安，空调打算呢，这地方是柜机，然后每个房间呢是单独的小空调，然后呢，脏的话也是在春天的时候我们再买。其他还有什么安排的吗？没有什么安排的哈，但是得过来看看尊重嘛。这卧室当时哈留的空间太大了，有点浪费了。行，你看有什么安排的吗？没有了。介绍啥？介绍你各方面哈。不用了，都来住了。不然你这一说，咱这个来好几趟，边上不是太大了，是吧？第一大件进来了，冰箱，这第一个家电。也不是哈，节能灶和热水器咱不是装了吗？排行第一嘛。它没排行第一，但是它排行最大的家电。对，它是排行最大的。等到现在啊，洗衣机还没来呢。这个洗衣机了哈，可能是物流耽误了，改天再装洗衣机吧。然后今天必须要把洗衣机和冰箱都安好的，但是只安装了冰箱，回头再说吧。我们这样的话就先回去了，这期视频啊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期见，再见。